他特别透过写这个书信给罗马教会，告诉他们我的职分，特别就是为外邦人所设立的，所以他成为传福音给外邦人的使徒。那他带有一个这样的一个使命对这样福音的传递，他本来不认识耶稣，但是当他认识耶稣之后，他情愿自己被咒诅也能够为着他的骨肉之亲，特别这节经我们一起来念来。为我弟兄，我骨肉之亲，就是自己被咒诅与基督分离，我也愿意。所以我们看到说他在他的书信里面写有关于他对这样灵魂的负担特别是为了他的骨肉之亲还没有信主了，他说：“我如果被咒诅，他们能够得救，这样我也愿意。”所以透过保罗他在写他的书信的过程当中，他还是不是一开始就向外邦人传福音了，他还是进入到会堂那我们看这些使徒一样进入到会堂这些人不接受，就转往其他外邦的地方。那保罗说的这一句话，我们上次有提到，我们再念一遍来：我不以福音为耻，这福音本是神的大能，要救一切相信的人，先是犹太人，后是希利尼人。所以保罗在写这一句话的时候，说明了福音的优先性还是从犹太人来。虽然大部分的犹太人到现在还不信这个福音，但是刚才的经文也提醒我们，神还是在等待。神等这一些的外邦人的数目满足了，还是会回头让这一些的犹太人有机会来得着这个福音。如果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讲，我们看到慕道友一直受洗，那我们的基督徒的家庭呢？怎么我的儿女还不想信耶稣可能第一代、第二代那第三代、第四代不想信耶稣那不要气馁我们还是要等待上帝的机会他还是给我们有机会，好好的为我们的这个家族这些基督徒的家庭来祝他们有一天也会回转到上帝的面前。那保罗就透过这样的一个写信给罗马教会，告诉他们透过这样的一个你们的领受恩典但是你们在信仰上不要有这样的一个自夸要特别是初代，我们很赞扬这初代第一代信主的，哇，你们真的很有福气，很棒那有时候不要这样的一个高傲起来，就说你看你们这些老基督徒怎么样都比不上这些第一代的基督徒那么热心保罗就提醒说，你们也不要这样去嘲笑这一些的犹太人你看上帝给你们恩典，你们都还不相信这样所以保罗才写这封信来提醒，因为我们一开始就知道说，在他们的当中外邦人的信徒跟这个犹太人信徒有一些的在信仰上有一些的这样的一个冲突嘛所以保罗透过一些书信，就是要告诉他们什么是真正属灵的这样的一个信仰。所以借着野橄榄皆知的这样的一个比喻，来告诉我们可以在属灵信仰上面，特别是所谓的资深的或者老的基督徒跟这些初信的这些基督徒，我们应该用什么样的态度彼此来这样的一个连结，彼此来彼此扶持。第二个，我们看到他提醒告诉我们说，在我们人生的这样一个困境当中，还是有福音还是有恩典。所以我们在看圣经第一个就是看到我们在生命当中有哪一些的困难、阻碍、困境在我们当中。那我们认识完之后，圣经的背景，那对我们现在这个时代来讲有什么样的关系？有没有相同的困境、困难？然后我们再来看说，在圣经当中，上帝有什么恩典？那在现代，这个圣经依然对我们说话。
这样的一个恩典，这个选召是不是继续在我们当中？好，那第二个就是神提供给我们万民有一个恩典的这样一个选择。那保罗就用野橄榄、还有加橄榄或是好橄榄这样的一个比喻来比喻说什么？我们先来看，透过这两种的品种、两种的比喻象征一个是橄榄树，可能就在一般所看见的他们在栽种；另外是野橄榄，就象征什么？我们来读这一段的经文来。从前耶和华给你起名叫青橄榄树，又华美又结好果子。如今他用轰然之声点火在其中上，枝子也被折断。原来栽培的金枝耶和华已经说要降祸攻击你，是因以色列家和犹大家行恶，向巴力烧香，惹我发怒，是自作自受。原来在圣经里面常常有用这个橄榄树来象征以色列家犹太人或者是以色列人这样那因为他们的不信，他们离弃上帝，所以好像刚才我们看到的比喻，他们的枝被折下来，就是因为什么？不相信，不相信上帝的恩典。那相对的野橄榄就是在讲说这些的外邦的信徒，因为这些犹太人、这些以色列人，他们被折，所以恩典就从以色列家离开，然后临到什么？这些外邦的世界。我们不是看到这些犹太人，他们不信抵挡福音，所以保罗他才怎样，或者彼得他们才把福音传到什么外邦。今天我们有福音可以听，我们要感谢什么？上帝之外，还有就是保罗还有彼得，特别是保罗嘛。所以我们看到他写很多这些的教会的书信，就是告诉我们上帝的恩典如何产生，而继续延续性。那这边这野橄榄跟加橄榄或是好橄榄这样的一个比喻，就是比喻什么？犹太人这以色列人跟这些外邦的信徒，所以我们原本的身份就好像这个野橄榄的身份这样那是因为说上帝的恩典使我们有机会能够得到这样一个福音。那我们看到彼得那个保罗，他就是用这样接枝的这样一个比喻来说明我们的生命的成长的过程当中，如何去看见我们属灵生命可能有一些的破口，或者有一些的困难阻碍一般我们想，如果我们当中有务农的，你知道那个接枝的过程是怎样？是拿什么来接什么？我小时候我们在山里面长大我常看我舅舅他们阿公外公他们他们务农，整片山都是种植这些的水果那我曾经看到他们在接枝一般接枝会把，比如说这个老长这个好的会把它剪下来，然后就是在整个这个新树的树干或是那个枝干上面，他把它剖开，然后稍微削斜斜的，就像这样，然后把它插入，然后把它绑起来那一般是说我拿着这个老长这个好的，然后把它接在一般的可能觉得不好，然后把它接起来，让它可以改变它的这样的一个结果的过程当中那保罗刚好他引用的这一些的比喻，刚好跟一般的相反。那我查了一下，其实在巴勒斯坦他们有少数特殊的情况，是用这样的一个接枝这样接枝来做什么用呢？就是说，可能这个老长它不结果子，那用这个野橄榄的枝子，可能它很有生命力这样那把它接在老橄榄的身上，第一个就是促进它接收它的汁液这个野橄榄可以促进它老橄榄或者这个原来的这个橄榄树能够促进它能够结果子。哇，
还有另外这种意思，所以保罗他引用跟一般我们想法正常的皆知的这样的一个想法是不一样的。那原来背后我们看到好感男原来的枝子是刚才讲说，因为他们不相信，所以被摘起被折掉。好像耶稣看到这些不结果子的他就告诉他，给你机会，如果再不怎样，再不结果子就要做什么？砍掉啊，没有用啊，就当柴火烧嘛，对不对？好，今天我们看到就是我去看这些的资料，了解一下说，橄榄刚才经文也提到说，因为他们不相信弥赛亚，不相信这个救恩，所以这个救恩就离开，意思就是好像被折下来好，那天生的野橄榄这样的一个枝子，是因为信心，因为相信被接在这样的一个好橄榄上面除了刚才我提醒说，在巴勒斯坦有特殊的情况。有这样的过程，就是要好像激励、刺激一下，你这个不生长的因为有这样野橄榄来刺激它汁液，因为进入到它里面有连结嘛，所以会有那个野橄榄可能它有强的生命力去促进它有这样的一个生产力、结果子好，所以我们看到。保罗就用这样一个比喻来告诉我们，我们这些野橄榄因为上帝的恩典因为可能犹太人他们不信，所以今天我们才有机会领受这样的恩典那11章的17节我们来念来，若有几根枝子被折下来，你这野橄榄得接在其中，一同得着野橄榄根的肥枝原本是我们要从树干，这也加橄榄的树干来得着这个汁液，但是我们看到这一个过程当中在提醒我们也告诉他们，刚才我们念的经文说，你们不要太自夸就好像圣经告诉我们，你们得救是本乎恩，也因着信，不是出于你们的行为，免得怎样？你们自夸。保罗这边也一样的提醒说什么？你们得救是因为什么？这个恩典他们拒绝，然后才有机会临到你们当中，所以你们不要嘲笑他们这些犹太人。你看你们都怎样都怎样而是说一样的，你是接在这样的一个犹太的根源。这个根源的背后是什么？这个根源的背后是我们看到是树根在拖住这样的一个枝子，所以提醒他们不要自夸的原因是，原来我们看保罗说什么，从犹太人后是什么希利尼人，就是外邦人那这样的一个爱，这样的一个救赎，是从犹太人的身上一直开始所以就要告诉他们说，你们不要像旧枝子怎样夸口。若夸口怎样，当知道不是你拖着根，而是根去拖着你。所以叫我们就是说，我们可以得着这样的一个恩典是因为原来有这样的机会，这个恩典在犹太人的身上，或者是说，因为有这个恩典在原来这个老基督徒的身上。今天可能透过他们，我们认识主了，但是后来我们看到他们的信仰怎样软弱下来，或是离弃的这样的信仰，我们不要嘲笑他们，以为你灵性比较好，原来是你的信仰是从这样的根源来，就好像这个信仰是从什么亚伯拉罕，创世纪的12章，他被呼召，然后呢要祝福你成为大国。这样的一个族长的应许，从这样的根源来那第二个，这提醒我们说这个树根是培植你的，是你在你的枝液养分是从它来的。我们来读这一段的经文来，你是从那天生的野橄榄上砍下来，尚且逆着信得接在好橄榄上，何况这本树的枝子要接在本树。弟兄姐妹，是
不同的枝子要接在这个橄榄树比较容易，还是它本来它折下，它又再接上去，哪一个比较容易生长？哪一个？原来的还是新的？原来的，因为它不会有这样排斥性嘛。那另外你新的这个野橄榄的枝子要接在这个加橄榄，可能有时候它会有一些的不相合、不相容。那意思就是说，你们不要嘲笑他们，不要自己骄傲，因为上帝的恩典回过头来，他们有可能怎样，在接受、在领受这样的一个恩典，这样一个救恩。所以，我们如果看到我们能够得救，是从这样的信仰的追寻下来，是从族长的他们的应许。你去看圣经里面就有提到说什么？原来是因为应许亚伯拉罕、以撒、雅各这样的一个恩典之约继续下来。所以我们要了解说，原来上帝的恩典是那么丰富。借着这样的一个一人的信心，然后使他们的家族全族亚伯拉罕、以撒、雅各能够得着这样的救恩。所以我们看到在上帝拣选的奥秘里面，可能我们有时候不明白为什么可以这样。那上帝的救赎为什么可以透过十字架的救恩？这个是羞耻、痛苦人不要的这样的一个记号。为什么可以能够成就这样的一个救恩？所以很多犹太人他们根本不相信耶稣是弥赛亚，但是神就是用人看为愚蠢的、愚妄的来成就这样的一个事上。所以上帝的救恩的奥妙是人没有办法去理解的。所以保罗常常在说：“哎，神使那个学的有智慧的变成什么愚笨。”是好像人看为愚笨的成为智慧。那十字架的这样的一个救恩计划，就是一般人看为不可能，怎么可以用这样不可能，耶稣怎么是弥赛亚？应该是骑在一个骑着战马，而不是骑着一个驴驹进来的这个救主第二，我们要看到上帝的心意刚才的经文就说他必要拯救到底我们以为是单言了。其实不是，是愿意万人得救，不愿意有一人沉沦。所以这个就是表达说上帝要拯救到底的决心。所以后面的经文说，他的选召跟恩典是怎样？不后悔就是因为他是慈爱怜悯的。那我们要认识这样的一个恩典之约，从他们跟神立约之后，刚才讲到对亚伯拉罕、以撒、雅各这样族长们的这样的一个应许，让我们看到我们今天也是透过这样领受，从这样的一个应许来。所以我们不要忘本，就是说也不要你看现在犹太人他们还是不信耶稣但是就是因为我们信主了之后，你看现在好多人又回到以色列去传福音，然后这个就是说，我们信主了之后，我们可以刺激，好像是去激励这些的原来这些能够承受应许的，或者说这些老基督徒，我们透过这些的新的慕道友，他们受洗的，哇，真的，我们昨天在问道里上次有一个弟兄木桥弟兄，他是开公车，他要受洗。其实他太太不是很赞成，不是很赞成，还有这样的一个不讲话生气你知道吗？那昨天问道理感谢主到他家做圣别礼拜完之后，那牧师就留下来，我就有一个感动，留下来，就跟他的太太分享福音，神奇的一道，当下他太太就决志了。这一次，他的太太要洗礼，他的2个孩子要洗礼，半年，弟兄姐妹，只有半年。你看神那么恩待他，然后他很专心在寻求，透过 YouTube， 透过这样的电脑，透过这样的一个听福音，他来到我们教会，他找到我们的教会。
然后他努力的、渴慕的追寻，现在他全家归主了。这是上帝的恩典哦，就透过他听福音，这个福音的根源从哪里来？哦，原来我们信福音，我们知道说这个福音是从亚伯拉罕、以赛、雅各，一直到耶稣成就这样的一个恩典的应许，今天我们才有机会。所以又说我除去他们的罪的时候，这就是我与他们所立的约。所以这个约很重要，就是让我明白说，上帝透过他的约，能够守约施慈爱，让我们今天有机会来领受这样的救恩。所以第二场我们看有很多这些的弟兄姐妹，包括我们不管98或者99岁这位老姐妹进入到恩典的管道，是因为相信耶稣。所以为什么我们今天要传耶稣，不传其他的？我们看新天地教会啊，我们看到最近电视有在报道这一些统一教的嘛，都是在高举个人他的教主或是怎样，这些都被看为是异端了。但是还是有好多人被迷惑，就相信嘛，对不对？但是我们看到这个世代也是一样，打着耶稣的名号，但是其实不是耶稣，是背后有这样的一个异端充满哦。那只有圣经告诉我们说，唯有耶稣是我们拯救，别无拯救，只有耶稣。那这个就是我们迈入得胜的一个很重要的管道。我们来看最近在消妈咒嘛，对，我们来看这段的影片。平安跟平静，所以我一直拜了很多庙，每年到的时候就会组队去参加这个妈祖八节。这个家庭会让你心中很忧虑，就是说，我是拜了这个漏了那个，拜了这个漏了那个，那你会那你的心就一直都很不平静。我女儿就是她本来从小就是算是一个开朗的小孩，上了高中之后，她就是畏畏缩缩，然后比较害怕跟人群接触，会觉得活着没有希望，然后我半夜都会爬起来乱走，就是我的睡眠品质是很不好。然后我会看到一些别人看不到的东西，那我会跟我爸妈讲，他们就觉得说他们都没有看到，就觉得是不是我的精神压力方面有问题这样。我还是用旧有的方法嘛，到处去拜拜啊，到处去花钱去哪边祭改啊，我听说哪个师傅很厉害啊，我就开车带他们去啊。这个情形并没有改善，它反而越来越严重。那时候因为跟我太太认识荆棘教会的新在小组长，就新在哥跟他的太太明伦加帮忙，然后做个祝福祷告。当时的区长就是学简哥跟他的太太美伦姐也来帮我们做祝福祷告。那时候我觉得我被祷告的时候，是感觉我原本空荡荡的心被一股暖流所填满。然后我仿佛听到来自世界各地，然后各种人的祝福，就是我觉得应该是上帝想要告诉我说，我是他所造的孩子，然后这世上还有很多人爱我，他也非常的爱我，要我不要妄自菲薄，要对自己有自信，然后要爱自己。帮我女儿祷告完之后，后来明伦姐就跟我说，我们在基督教里面权柄是父亲，所以父亲要来做一个认罪节制的祷告。那时候，其实我一开始我讲白，我那时候根本是不相信说小孩子这样祷个告就会好。然后在祷告到向耶稣认罪的时候，那时候我忽然就是心里有很大的感动，然后就整个人就放声大哭。以前我把所有东西都扛在那个肩膀的那个压力忽然就释放，然后我就觉得心里非常有平安。那时候当下我就觉得说，这是我这辈子追求的一个信仰，说。只要我女儿能够好，那我们愿意全家就马上受洗，信靠主，然后并为他所用。就是过了差不多3到5天，我女儿就慢慢就恢复她原来的样式。后来我们全家就全部就是受洗，参加这些教会的课程，让我从一个比较焦躁，或是说觉得内心就身上很大压力的东西，我学会了一个交托，把你心中的事交托给神之后，那你的心就会平静安稳，那这时候你的平安喜乐就会到你的心里面，那你就会觉得说，每天活在神的恩典里面是一件非常美好的事情。因为以前我爸爸是佛道教，我妈是基督徒，然后我的话我是无神论者，对，所以其实我们家是很分散的，然后事情很常没有一个交集点，意见是非常分歧。那献主之后，我们就会一起祷告。然后凡事都求问神，然后我们相处时间也变多了，就会一起去主日，一起去敬拜，这样我觉得很开心。感谢主呢，把我们
全家迷途的羔羊都寻回，让我们在他里面呢可以活得很自在，活出自己真正的价值。然后他会赐下那个恩典满满、丰富满满的恩典给我们啊，然后让我们家可以走在他美好旨意的道路上。这是一个以前就像这个时期在萧妈祖追随着这样的一个妈祖在绕境。那我们看到，因为有这样的一个管道，让他们能够得着这样一个不一样的家庭跟家庭的生活。那圣经告诉我们，就说这样唯一的管道，迈入得胜的管道，是因为上帝的拣选，不是我们选耶稣了，是上帝拣选，所以我们才能够过一个得胜的人生。所以我们用主题说神选胜，是因为神的选召跟他的恩典没有后悔。是今天不是因为你选耶稣，是耶稣选了我们，我们才有这样的一个机会接受耶稣成为生命的主。我们看刚才这个高弟兄的家庭原本不是这样的一个得着恩典，而且信仰是四分五裂，但是因着这样的一个救恩，我们来念这段的经文来。于是以色列全家都要得救，如经上所记，必有一位救主从锡安出来，要消除雅各家的一切罪恶。他刚才提到一个很重要的关键，当他祷告认罪悔改的时候，神的灵就充满感动他，让他的生命，让他的家庭的生命就翻转了。他的女儿也因为耶稣被释放被医治得自由。所以耶稣来说什么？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若不借着我，没有人能到父那里去。耶稣说，我就是道路，是一条永活的道路，是生命，让我们活得更丰富。如果没有借着他，我们没有办法能够有一天去遇见上帝我在228，我跟牧师娘有到东石我们的淑清姐妹家去，因为她妈妈昨天要告别礼拜因为昨天晚上我们要开小会，没有办法，所以我跟师母就提前去她家庭去探访，去慰问。91岁，我看她的面容真的是因为乡下是用冰箱嘛也不用化妆，她比化妆还好看那原本是在没有信主的家庭，然后她嫁到淑清姐妹家后来她信主了，甚至带婆婆信主了，带家人信主感谢主因为上帝的恩典让我们有机会能够认识这样的恩典。所以弟兄姐妹我们用神的这样的一个所给我们的信心，我们来接受上帝拣选我们，因为拣选也要信心的回应，你知道吗？所以恩典要降临在我们生命当中，我们可不可以用信心来回应？今天我们看到有8位的弟兄姐妹，他们用信心要来回应这样的恩典，这样的选召，是圣灵的感动。不是谁都会传福音，你知道吗？是圣灵、上帝自己来选召，他的恩典是永不后悔、永不改变的。第二个，我们看到保罗就是透过这样书信，要这些弟兄姐妹活出圣洁的生活。什么叫圣洁？就是你心里面不要骄傲，你心里面不要夸口还有其他的在书信里面所写的所以求上帝来帮助我们。当我们接受神的拣选的时候，我们生命、我们的生活就过得不一样的人生我们一起站立，我们用这首诗歌来回应神的恩典已降临了。将软弱变为刚强，贫穷成为富足，瞎眼的看见，爱哭变为跳舞。一切伤疤都填满，区成为平原，在神里面充满无限可能。你的能力无比我，战胜试炼和艰难。我相信你的恩典完全够我用，神的
恩典已降临，喜乐充满我们中间，在恩典深处，重担都变为轻省。神的恩典已降临，喜乐充满我们中间，依靠全能神，没有难成就的事。神的恩典降临，神的恩典已降临，喜乐充满我们中间，恩典深处，重担都变为轻省。神的恩典已降临，喜乐充满我们中间，依靠全能神，没有难成就的事。依靠全能神，依靠全能神，没有难成就的事。再一次来宣告来。依靠全能神，没有难成就的事。弟兄姐妹，请坐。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奉主的名来宣告，一起来领受这样的圣餐。欢迎凡属他教会的陪餐者，我们一起来领受这个圣餐。如果你还没有承认洗礼、坚信礼，暂时不要接受。我鼓励我们慕道的朋友，用信心来回应上帝对你的选召跟恩典。对我们弟兄姐妹，这个圣餐在提醒我们能够活出圣洁的生活，激励我们在我们的言行举止更像耶稣。亲爱的弟兄姐妹，请听主耶稣对凡归向他的人所说恩典的话。主耶稣说：“凡劳苦担重担的，可以到我这里来，我就使他们得安息。”主耶稣说：“我就是生命的粮，到我这里来的必定不饿，信我的永远不渴。凡父所赐给我的人，必到我这里来；到我这里来的，我总不丢弃他。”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慈爱、他的平安与我们同在。亲爱的弟兄姐妹，请你们注意来听主耶稣设立圣餐的话，就是照保罗所说的：“我当日传给你们的，原是从主所领受。”就是主耶稣被卖的那夜，有拿起饼来，注谢说：“这是基督的身体，是我的身体，是为你们舍的。你们每逢吃的时候要如此行，为了要纪念我。”吃完之后，也拿起杯来说：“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约。你们每逢喝的时候要如此行，是为了要纪念我。”你们每次吃这饼、喝这杯，是表明主的死，他的复活，直到他来。当主耶稣被卖的那夜，他有拿起饼来祷告祝谢。弟兄姐妹们，一起来学习主的样式，我们一起来祷告。主耶稣，谢谢你，因为你爱我们，所以愿意为我们牺牲自己的生命，在十字架上赎回我们，让我们在基督耶稣里成为新造的人。主耶稣，我们感谢你，因为你的恩典降临，你的慈爱显明，让我们用信心来回应，让我们用信心来领受。愿你来赐福我们，透过这个饼跟杯洁净我们，除去一切害怕，除去一切这些的瘟疫，离开我们。主垂听我们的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这是基督的身体，为我们舍得。我们每逢吃的时候要如此行，为了要纪念他。这杯是新约，是用基督的血所设立的。我们喝的时候用感恩的心来纪念。我们请长老来服侍。
为了防范这样的一个新冠这个肺炎的病毒，所以我们有做一些的防护措施，我们可以安心的来领受那等一下喝完这些杯你就带着因为我们避免在有一些的口沫的接触你就带回去然后可以留着或是丢掉主耶稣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舍的。这杯是新约，是主在十字架上所流的宝血，为我们来预备。当你拿到饼跟杯，你要透过这样来祷告，主除去我内在对这些疫情的害怕、惧怕，让我心里有平安，有盼望，有力量。”主耶稣说：“这是我的身体，是为你们舍的。”主耶稣说：“这杯是新约，是用我的血所设立的。你们每逢吃这饼、喝这杯的时候，要用感恩的心来纪念主。”主耶稣说：“这是我的身体，是为你们舍的。”主耶稣说：“这杯是新约，是用我的血所设立的。”这是基督的身体，为你们舍。这杯是新约，是用主的宝血所设立的。不知道我们的陪餐会员有没有拿到还没有拿到饼跟杯的？这饼代表基督的身体为我们舍，这杯是新约，是用基督的血所设立的。现在我们用感恩的心一起来领受。你们每逢吃这饼、喝这杯，是表明主的受死，
他的复活。有一天他要再来接我们回到父的家。愿主耶稣基督的平安、能力、恩典充满在你们当中。我们一起站立，我们再次用这首诗歌，我们来回应恩典已降临，我们用信心来承接。将软弱变为刚强，贫穷成为富足，瞎眼的看见，爱哭也会跳舞，一切山洼都填满，崎岖成为平原，在神里面充满无限可能，你的能力无比我战胜试炼和艰难，我相信你的恩典完全够我用，神的恩典已降临，喜乐充满我们中间，恩典深处重担都变为轻省，神的恩典已降临，喜乐充满我们中间，你好像人生没有难成就的事。再一次来宣告，神的恩典已降临，喜乐充满我们中间，恩典深处重担都变为轻省，神的恩典已降临，喜乐充满我们中间，依靠全能神，没有难成就的事，依靠全能神，没有难成就的事，依靠全能神，没有难成就的事。拍掌将荣耀归给我们主，哈利路亚。主，你是我们主，你是我们神，我们的好处不在你以外。主，你应许永恒的恩典已经降临了。主，你呼召我们用信心来回应。主，你呼召我们这些基督徒要用圣洁来回应主你的恩典。主，谢谢你，感谢赞美你。在这世上害怕、担忧的时候，我们恳求主来帮助我们，坚固我们的信心。透过领受的饼跟杯，再一次的坚固我们，保守我们的心，胜过保守一切。愿主耶稣基督，你永恒的恩典，充满在众弟兄姐妹的身上，赐福他们手所做的能够凡事亨通顺利，也能够在这世上成为关键少数，但能够引人进入到神你得胜的生活里面。亲爱的主，你的恩典选召永不后悔，你的慈爱永不改变。愿主圣灵来感动我们，感动我们慕道弟兄姐妹的心，让他们能够在基督耶稣里得着自由，成为新造的人。感动我们的心，能够分享福音，与亲人同得福音的好处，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Amen。弟兄姐妹，请坐。让我们领受神的恩典，回到世界。神的恩典已降临，喜乐充满我们中间，在恩典深处，重担都变为轻省。神的恩典已降临，喜乐充满我们中间，依靠全能神，没有难成就的事。我们依靠全能的主回到世界，依靠全能神，没有难成就的事。依靠全能神，没有难成就的事。
们礼拜到这边，愿主的恩典、平安、喜乐充满在我们当中啊，与我们同在。我们彼此来祝福，彼此来请安。好，谢谢谢谢。3月3号嘛，哈，3月3号我要体会。北屋的。我一直在追求心里的平安跟平静，所以我一直拜了很多庙。每年到的时候就会组队去参加这个妈祖绕境。那后面会让你心中很忧虑，就说，哎，我试试拜了这个漏了那个，拜了这个漏了那个，那你会整个让你的心就一直都很不平。我一直在追求心里的平安跟平静，所以我一直拜了很多庙。每年到的时候就会组队。我一直在追求心里的平安跟平静，所以我一直拜了很多庙。每年到的时候就会组队去参加这个妈祖绕境。那
在追求心里的平安跟平静，所以我一直拜了很多庙。每年到的时候就会。